赌一把了，现在就看圣德城主愿不愿意跟我一起赌这一把。好，孤愿意赌这一把。 请城主三思，此举冒进，我军士气正盛，大可不不为养，不必涉险。徐帅，可是被我父王的亡灵吓怕了。你，哎，徐元帅，此次如果可以速战速决，并不血刃就拿下这场战役的话，也可以说是天下苍生的福气啊！城主，城主，城主。 好了，别说了，这件事情，姑就这么定了。郝玉兰，城主，去把姑的宝马牵来。啊，是，你拿马给他骑。城主，臣有话要说，借一步说话。 大圣卧虎藏龙，别的不说，这次公卿出征的城主，就非常的有胆识和胸怀。可是你要知道，他们可是你的杀父仇人。他这次救了我的性命，而且他答应过我，定会助我夺回王庭。我愿与他结盟。好，我再婆嘛，可就失了我北境男儿的气概。 新竹啊，让你闭门思过，看来你还是闲不住啊。多谢姑母成全，新竹日日思念姑母，今日得以请安，新竹已是欢喜的紧了。你的孝心，老身是一直知道的。上次都怪妾身不好，坏了主母的兴致，降了你的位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 其实上次那件事情，老身也是明白，根本不能全部怪你。新竹不敢委屈，日日能陪在姑母身边，新竹就知足了。竟然下雪了，咱们回去吧。哎，你这张小嘴呀！ 你让老身又怎么能生得了你的气呢？哎呀，哎，怎么了？你这个鬼灵精！
你就这样在这里崴脚，就想让老身想起那天的事情，对吗？哎，心如就知道心底这些小心思哪逃得过姑母的法眼。你啊，就是年轻气盛。心如对姑母不敢有丝毫的隐瞒，确实是多次撞见景明与夫人纠缠在一起。行了，那个事情老身自会有分寸处置，你先回去吧。心如告退。什么事儿都瞒不过主母的眼睛，景明公爷的性子您不会真信了吧？老身的儿子老身固然清楚，可惜城主现在在外征战，这夫人跟景明过从甚密，确实有欠妥当。谁叫凤仪宫的这位未必归贤，心太大了，是时候好好提点提点了。主母英明，妾身给母上请安。都起来吧。谢母上。赐座。